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乐，今天要跟大家介绍问世占卜非常好用的小工具灵摆。灵摆除了问世占卜之外，也是探索自我内在的辅助工具。以简单的重物如石头、金属、水晶等，用绳子吊起自然下垂，再从它的摆动模式中读取讯息，找出问题的答案。灵摆的原理是由我们身体、意识和潜意识3个层面的相互合作。人的身体和潜意识是有连结的，因此意识状况会反映在身体上。比如说，因为太紧张或是感到有压力，就会胃痛等。因此，我们藉由灵摆来将身体细微的变化放大，让我们能明确解读出潜意识的讯息。这就是灵摆可以用来问世占卜的原因。以上是灵摆的介绍，下回再来跟大家说明它的使用方法。我们下回再见，拜拜。